感谢上帝，鼓励咱的活命，互咱有这个稳定福气，来到伊的面前，来敬拜在伊。忘袂记，今日是上帝所设立日子，所咱着安怎？欢喜快乐，哎，欢喜快乐哦，因为咱是啊有信心啊。四天外前啊，牧师来到咱的教会，牧师就咧甲伊讲，忘袂记，咱着爱欢喜快乐。咱是一个有信心、灵魂得救的人。忘袂记，牧师就咧甲伊讲，你着爱赢过这。你看迄乌邦哦，已经写满到12月啊，已经写了。你就知影讲1年搁要过去，你毋知影过去的，牧师咧提醒你。到每一年的感恩节，牧师拢带咱大家，牧师特别跪伫咧上帝面前。我搁提醒你，你注意看，你每一年可能你若有录影哦，你看牧师带大家跪伫咧上帝面前，我跪伫咧上帝面前，向上帝祈求。你想看觅？旧年牧师带你甲上帝讲，你甲上帝讲什么？是毋是上帝你的位序？是毋是有上帝实现伫你的面顶？若无，牧师要甲你讲，你想看觅？咱拢讲经历上帝，经历神，你茫看见这个。圣经讲啊，你信就要得到。啊，你拢一直咧讲，可能伫你的心内咧感为啊，你啥物代志拢无爱甲上帝讲，你拢无爱甲我讲。牧师要甲你讲，你失去真济。牧师要甲你提醒，你旧年伫咧上帝面前，你甲上帝讲。我定咧甲咱讲，有啥物通好感恩的？啊，有啥物通好感恩的？我讲是啊，全家大家大小拢健康平安。哪咧讲啊？健康平安就是啥？阮兜我的囝儿，我的查某囝，我的厝里每一人拢伫上帝。我妈妈，我到头拢倒伫咧面前。我1个月转去在遐啊，也转去甲看。我坐火车，即摆油钱太贵了。我坐火车转去甲看。伊对艰苦，对伫遐咧迄个时，规年来嘛无拄到2十分的时。牧师要甲你讲，健康就是福，拢平安，大家大大小小拢平安就是福气。啊，佫有真济临在伫咱的中间，毋是干安尼尔。有当时咱是健康，咱是咱家庭的问题。牧师要甲你讲，你叫我甲你讲，我来到咱教会，我就一直甲你讲，一直甲你讲，一直甲你提醒。你有真正照上帝的教示去行啊！即款就唱一条诗叫做“我都记得无，咱甲上帝”。有当时我的感觉是讲，啊，你拢个唱，拢吹唱，但是实际上有真正安尼。照你讲嘅，我来到就甲咱4当偌久，你的信仰、你的信心应该是愈来愈臃肿，应该是愈来愈臃肿。安尼才对，安尼姊妹，你的信仰、你的信心应该是愈来愈臃肿。你若有照牧师甲你讲，安尼才对，毋是愈叫迄安尼弄到塌着。我来讲，我咧牧会叫内底，我真正伫我的灵的内底经历着真济，足济撒旦的操练，撒旦咧甲你搅扰。特别我有讲，我有提醒咱有无？撒旦要对付的是啥物？就是咱教的忠诚。你注意，因为当你要做上帝工，要认真要做上帝工，一直要甲你求下咱来爱说你爱做。所以牧师佫讲到咱来提醒咱，你注意，咱的感恩节也要到有无？牧师带咱啊跪伫上帝面前祈祷。当牧师咧祈祷，甲上帝祈祷，你甲上帝讲什么？
是毋是照你甲上帝讲的，你经验上帝一年来是毋是安尼？你试看嘛，你为什么袂当试看嘛？当牧师咧带你祈祷跪伫上帝面前，只是我你的心中的，叫你过来，咱早时两个拍伫上帝面前有无？大家咱五体投地拍伫上帝来祈祷。牧师要甲你讲，茫看见这个，茫忽略这个，甲上帝讲，上帝要请你的心所嘛。OK， 咱这礼拜，咱真欢喜。牧师带大家去看牧师庙啦吼，看牧师庙，伊哩里面可以转来吼。大家要变较大声。我有带咱总经理，伊甲牧师庙对美国带转来到台湾。我咧想讲，牧师庙敢毋知，迄阵啊真惊，容易毋知变做啥物款。叫做伊也看，这牧师庙啊搁即看到爸爸在，搁有恁咧，搁有恁咧咱的中心，至少无伊的能力，搁忽然间，伊记了会搁忽然间无，大概一闪安尼吼。感谢上帝啦我就去甲关心牧师庙伊的查某囝里面是较侪牧师去接触，所以无做伙。这是今日咱伫咱中间帮助的协会伊住伫南投的所在伊佫甲帮助真多的朋友今日也伫咱的中间啦咱拍鼓啊欢迎。这边要甲伊称呼，詹明慧名字的名智慧的慧，詹呐詹丢了的詹嘛那个詹嘛詹明慧上帝祝福你有机会若有来，甲咱做伙伫遐敬拜上帝阿公嘛有伫咱的中间啦搁牧师有搁迄个当作遐伊搁一位对金门特别对金门来迄个乌味即属于一底下位就是边啊，对金门来这叫做风吹下咱拍鼓谢谢，伊是住金门啦因的囡仔有伫台湾的所在，拄伫个乌味即属伊的厝边甲朋友安尼伊讲要敬拜上帝，这是正教有无咱做基督徒的人，你行到倒会毋通袂记，会晓要敬拜上帝。有人问我讲，我去金门无有我较早民国60几年的时阵伫遐做兵啦。伫个金门拄啊离外伫个金门，伊讲我大概知影，伊住伫个啥物所在顶堡下堡住伫个我迄个城金城金城的所在。讲到金城，无个金城OK， 真欢喜看到咱大家咱尽心尽性伫上帝面前。有去看牧师庙，至少报咱知影，牧师庙无遐歹啦身体真臃肿只是讲迄个记忆力有当时会忽然间会无去这是牧师咱报告互咱每一个时阵拢为着伊祈祷为着伊祈祷。牧师当初讲的，佫一遍，其实咱袂记。你一年来，咱要过去，你想看觅，你甲上帝讲啥？你有上帝是毋是照迄个愿望？你试看觅，你为什么牧师甲你讲，你为什么歹试看觅？上帝为你帮助我。当牧师带咱逐个咧祈祷的时阵，咧感谢上帝的时阵，你会甲上帝讲，上帝你帮助我会当坚固。我的家庭、我的事业、我的各方面，拢会当伫主你面前，安怎？你经验看觅，牧师可能有当时我咧想，咱的会友毋知要安怎祈祷，你知无？当我咧带咱逐个祈祷时，你会敢甲上帝讲，照你的，就是讲你伫上帝面前，就是目者跪伫上帝面前，你甲上帝恳求、求讨，你知无？
迄种的经验，你毋才有经验着。上帝要照你的愿望，成伫你的中间，试看觅。哦，所以牧师讲到倒来，牧师要甲你讲，你的信心要愈来愈勇壮才对啦。啊，牧师来讲，你毋係去哦，愈来愈弄倒去。所以我牧师定咧甲你调整讲，啊，你祈祷，啊，你定咧祈祷，啊，祈禱，啊，拢就要趴在地上啦。啊，你才会对，信仰毋是安尼啦，信仰绝对毋是安尼。牧师要甲你讲，信仰绝对毋是安尼。有可能是你的方式甲方法唔对。哦，你为什么会变安尼？绝对有，一定有一个所在，伫信仰上迄个观念唔对。牧师要甲你讲，观念唔对，差足济。啊，你会黑白衫、黑白领。对，啊，咱搁一遍当心才甲伊遇到。因为上帝感谢你，阮搁有即个稳定福气来敬拜神你，我要用心力甲诚心来敬拜神你。互你话讲做我的开力甲帮助，也互你落幕所要讲甲听，拢避免了你。安尼感谢祈祷，拢上过最后所求名来求，阿免。咱牧师转来，咱对即个罗马书咧查经的中间，互伊拜师袂当来。我有讲啊，咱伫咧，咱即下即礼拜就是第2周有哦，咱顶下讲到11节哦，你先开圣经哦，罗马书，你小可看者吼，11节，咱就咧查经共款，咱即下对12节开始有哦。咱顶下讲到罗马书第2周11节嘛吼，11节到尾遐就是讲啊，上帝对对无论是外邦啊，无论是犹太人，就是外邦人，拢公平。哦，你最后一句话第2周11节讲，上帝无偏袒人，伊从对待人拢公平。啊，讲审判对上帝家开始，但是迄个犹太啊对上帝家开始，所以咱听道理的，牧师讲就是讲你听道理甲无听道理，哦，审判对听道理的开始。哦，但是，若安尼无听道理会要安怎？毋是讲袂安怎？哦，照圣经保罗先生而且咧讲起，哦，上帝要照律法审判人。哦，你看我第12节到13节，就讲上帝要赐予犹太人的律法，安尼敢无效啊嘛？啊，迄个律法对于外邦人来讲，到底是要安怎？当然这是连续头前所讲的物件。哦，上帝要照律法来审判人。咱律法甲外邦人，哦，咱你讲照这律法，就是讲上帝互犹太人的一个律例嘛，律例，哦，咱就是讲，迄个摩西的5经嘛，哦，律法，哦，啊，若要讲啊，我念用照伊的话，伊 promise， 伊甲你讲，你就爱照我安怎啦，所以我要安怎，啊，你若无照伊的教示你行，啊，你要安怎？哦，所以。万袂记的，而这个所在，上帝讲，哪咧？即上帝所有犹太人的律法，敢无功效？哪咧？无律法的外邦人要安怎？要安怎？哦，就是讲，保罗先生提出这个问题，啊，然后伊家己爱回答这个问题。所以你看第2周12节开始讲律法甲外邦人，哦，第2周12节讲啊啦，讲既然无立律法，犯了罪也无要照律法辩驳。咱在犹太人是伫咧律法的下面，对啦，因为上帝赐这个律法互伊，哦，啊，伊就爱照律法，所以伫遐圣经讲无律法就是外邦人，无律法的外邦人啊，你就无必要伫咧甲犹太人同款，伫咧迄个律法下面来辩驳啦。但是，若安尼就是讲啊，你犯罪，啊喏，就拢无代志，毋是有冤的辩驳。因为你犯了上帝道德律来辩驳，你看14节有哦，14节遐说啊，无律法的外邦人，若顺着本性行律法中的事，因虽然无律法，家己就是家己的律法，良心嘛，伊伫咧良心的内底，哦，啊所以，哦，犯了上帝道德律来辩驳，毋是讲别你犯罪，你讲无律法，但是你犯罪有冤的辩驳，哦，这是保罗先生要讲的。就是讲，你讲无法当讲道病就对了吼，无论你有听道理无听道理，哦，你信上帝甲无信上帝拢共款，哦，
所以，而且第二，即12日下半段甲13日这个讲义都犯甲犹太人的关系。但犹太人伫咧律法下以后犯罪，有法就照摩西五经迄个律法受审判甲制裁。犹太人的背景就是安尼，伊一个律法互你，你要照这律法行，若无照行就是照律法来审判你。但所以律法对犹太人的要求是啥？行。遵守，你不是听，你不是听。我13日迄个典报就讲，原来伫上帝面前不是听律法的罪孽。而且你看圣经写啊足实在，不是听律法，听是行。因为听律法袂当产生义啊，所以啊无效。你只有行律法会当产生义。所以讲一句倒转来。我出来讲，咱讲听道理，有无？你若听道理，我虽然咧甲你提醒，你若无照道理去行，我无咯。所以你毋是听，是爱行。所以听律法袂当产生，所以你就无效。所以你著爱行律法，才会当产生义，产生义就好。我虽然讲，你莫受的义就是good，那免去心痛。所以不能承认伫这个所在只有技巧咧指出。这个律法会，互人，修这个律法束缚人，就讲束缚犹太人，伊是要互人去遵守去行，毋是要互伊安怎享有的，就是咱咧听有，听 listen， 敢若听享受，是爱互伊安怎去遵行遵守，不然互伊就爱你去遵守。所以你看，你看拍位。旧约圣经无数个提起有哦，上帝讲啊，你照我的律例安尼行，就要赐予你万代到万世代，你会代代行顺。你试看卖啊，你想我敢有影？有啊，我伫咧幕会经啊，你看到足济，代代行顺，照安尼教是照安尼一代安尼去行，上帝赐予满伫迄个伊会代代行顺。人袂记的，你为虾米袂当试看卖？人袂记。对你开始，我出来讲，你还袂捌，茫去看别人，对你开始，对你开始，我出嘛定定才青年讲，我会记得真正，迄阵啊，伊的太太还袂离开世间，我定咧提起伊的囡仔，定咧提起伊的囡仔，人看恁注意，你家己做去，为什么你家己袂当做去？为你家己做去，起了上帝，认真。起了上帝，某话无事甲你讲，你着听，你着领受。我咧讲的当作啊，你咧讲啊，你咧讲的，无事你讲你的，无事要甲你讲，通安尼。无事甲你讲，你着领受，照起讲，认真侍奉上帝。无事要甲你上帝侍奉你，对你开始改变。我讲，你若无咧改变，亲像。罗马书咧查经第2章，你注意看第2章，你茫到尾啊，比如第2章，你若无咧听的时阵，到尾是讲出在伊上帝讲啦，任凭他们，有无？你看第2章第几节？第10几节、21节开始，因为因虽然知影上帝，却无当作上帝荣耀有无？你对21节第2章21节有无？你啊看到上尾啊，上帝到尾啊，甲伊讲啊，出在你去啊！啊，我讲无效啊，无要求啊，出在你去。所以来讲，你互人跋倒，顶礼拜我有讲啊，就我咧查经哦，互人跋倒哦，比什么佫较厉害。啊，你着注意啊，亲像大酒甲你落咧暗棍，就甲你浸到水内底，你永远袂当啊啦。你若要较严格讲啊，伫我伊马市内底较严格讲，袂当永远袂当。人迄世上人咧讲，袂当超生。啊，沉落去有无？迄大石绑个颔骨的，沉落去拢啊浮袂起来啊！足严重的圣经，这是圣经内底教师讲的，互人跋倒比什么佫较严重啊？会记的。所以咱无定咧讲啊啦，冤光上帝命，有无？冤光利益伫上帝，冤光上帝。咱佫继续，伊这个所在有情义，有这个理解。伊这所在咧讲情义，毋是讲因信情义。的情义，是咧指人伫上帝面前有一个 right 正确对的观念，
哦，毋是咧讲阴性清气，咱过来可能讲做迄个阴性嘅，但是遮咧讲清气即个字眼有出现无？伫咧即个哦，咱即个哦，即个13节最后遐有无？清气即个毋是咧讲阴性清，哦，咧头一摆出现伫即个说，毋是咧讲伊是。这个清气是咧指人伫上帝面前正确对的观念，所以若甲第二章第7节你搁行好，你合并来，你看第二章第7节讲什么？讲既然你恒心行善，我读汉文吼，你若安尼持行行好，追求荣耀尊贵，甲袂当救外福气的，就用永远的永生来报应因。永远活来报应咱，你想看觅？这是 promise 上帝咧甲你 promise， 要永远要互你得到永远活，永远。所以你合并来看，这就是你甲上帝有一个正确的关系，上帝面前有好的行做，就是证明你甲上帝的这个关系是安怎正确。我要甲你讲，你若来到上帝面前无改变。甲上帝无，我甲你讲，你活得真艰苦，我唔相信你活得足快活，你会活得真艰苦。我所以甲你讲，无效无利的，你一定要彻底伫上帝面前有一个正确的甲上帝有一个正确的关系。你甲上帝有一个正确的关系，你才会改变。你若甲上帝无一个正确的关系，你注意看咱的兄弟姊妹，有一个人你茫看别人，有一个人，你若甲上帝无一个正确的关系，你绝对无改变。我哋原来甲咱的同工讲，这人永远袂改变。你若无改变，我前4当前来到咱的教会无改变，你茫看伊伫教会这方面伫教会咧讲啥，你就是讲无改变，无效，空空，无路用。所以我袂记，你甲上帝有一个正确的关系，你甲上帝有一个正确的关系重要紧，一个对正确的关系。所以圣经讲啦。咱今日所看圣经讲，行律法的前提，所以，咱今日就讲到这所在，咱进入其他啲牧师要甲咱讲互相接纳，这个公布，咱三甲而且咱行过这个罗马书15章，先倒转来咱对今日所看圣经。第7节有无？咱今所看圣经，伫经文第7节的中间有提到着彼此接纳。这个字眼，这个词伫咧字义上就是讲啦，一种互相双方面，大家相接纳。迄个原文的意思就是两方面，伫咧相接近的时阵，互相接受、互相接待，毋是讲远啊，毋是讲我离开种了，爱会当离开种了，伫遐，毋是伫咧3千斤的时阵，互相接待，这个字的字词，是双方面大家接纳。伫原文的意思是讲，相接近的时阵，相接待，这庄子言一言内底讲啦，彼来则我与之来，彼往则我与之往，意思是啥物？互相安啦，互相有一个往来。你来我去，我去你来，互相有一个往来，OK，所以这个是彼此的意思。所以圣经的中间因注重彼此互相的关系，甚至咱知有真侪注重，真注重人际关系，特别是咱近代啦。咱有当时咱看咱，你也看你足侪伫社会上出足侪代志，就是迄个人际关系安怎无好势。人甲人之间孤独性、孤单性，人甲人之间接触拢孤独性，拢出足侪代志，有无？你也看咧，伫社会上足侪出足侪代志，你看伊的背景，就是种孤独性。咱父母生囡仔出来，伊咧家己足孤独性，甲人拢袂好势，生活上袂好势，后来就变做伊一个孤独性，孤独性甲人拢袂接触的，哇！迄拢是定时炸弹，拢定时的炸弹。爆就爆起来！你啊，我伫咧日本，我最近你有注意有一日本台视，伫咱台湾人伫咧日本台视有无？台视种个，伊个是我发生个你悲惨的代志。
伊咧做爸母的人嘛无想到咧。我的囡仔伫咧日本内，互你来好无？较台视啊。虽然真有资质、有天分、有资质，但是啊啦高特性。所以无输人咧甲伊提醒讲，你交读册，你对，但是你会啦，你优越爱啦，爱会晓人际关系，甲人接触。我是要甲伊提起，上好的所在是教会啦，遐个机会。你注意看，教会有团结，教会有团结，青年真可惜。我有当我想要甲因教育，我想要甲因讲一寡，当然你就无来啊，有无？哦，本该好胜啊，重贤重用，你都无来啊！无所谓啊，用做家长的人，你就是爱做咧。我的囡仔爱有正常的发展，心心灵，所以无所谓来记住，心心灵你就健康。我要甲你讲，你的囡仔，你的子孙无伫教会，我要甲你讲，足无健康啊！我甲你讲，我敢甲你讲啊，你注意听，无甲你讲，是不是想要爆发要发生什么代志？你家己。你注意，所以故事要甲你讲，你讲到咱伫咧社会有真正注重，就是注重人际关系，人甲人之间的关系有真正注重，拢写迄个，要安怎增进人与人的关系，你去册店的有无？册店的你甲看，足侪拢咧就是咧写这种，真正册就是咧写这种。OK， 咱的教会团结生活。本来就是彼此互相的关系，所以头先我所讲，咱的教会是一个好的一个工厂，好的一个场所，有无？就是你虽然你有当时啊，你对细汉啊，伫咧做了有无？爱甲人做伙，爱大汉，你毋通看轻这个，你甲人咧互动，甲人了伊大汉起来，一团结，慢慢大，做了哦，国中、高中啊，伫这团结就是咧互相学习。人格的成长，伫遐互相咧磨练，有无？安尼才袂行做一个心灵正常的囡仔，伫遐发展去。你注意看看，我所要甲你讲，我伫教会咧幕后看真济，实在是真济青年，你看伊的个性，看伊的啥物，就是讲啊，你搁啊纠结，就是无伫教会嘛，你无伫教，国中了就拢无伫教会啊，无伫教开始变质了，变快。人的人格成长就开始伫遐扭曲，无咧讲特性，啊无就是这人怪怪，啊无就是变做安怎？我所要甲你讲，真正我甲你提醒，我足侪教会来接触真侪经验，有机会帮袂记。所以你讲啊无错，啊人无伫教会啦，你注意看，上帝是公平的，你注意看，其实伫社会上有真侪。透过学校，透过真侪迄个团体、社团，真侪伫遐咧做这代志有无？互人甲人之间互相咧学习，毋是讲无。但是，无算讲到倒来就讲，咱教会伫细汉到大，就是拢有即种的工程，互你的囡仔，上面毋是干那伫人甲人之间，上面佫互伊安啦有信用加上你的人际关系，互你安啦伫心灵佫得到佫较强壮的。健康，哦，这是咱真特殊的所在，哦，啊无你讲，听到你甲文台咧有啥物差别？你试看卖，甲无差别，有啊，足大的差别啦。所以保罗伫咧哥林多前书12章25、29、26节讲啊啦，爱彼此三肢体三照顾啊，一个肢体受苦，所有肢体做伙受苦；一个肢体得到荣耀，所有肢体就做伙得到快乐。但是，这位你注意看，这几啊千年上帝的话，你若看外口的团体嘛是安尼有无？有无？然后咧拍球啊，加油！啊，大家拢啊，你安怎就是我的安怎？啊，你得到啥就是咱得到这个奖牌有无？大家摸做伙啊有无？这个奖牌哇，摸做伙，靠做伙，啊无就失去这个奖牌，靠做伙，是啦，就是。我要甲你讲，几啊千年前上帝话就甲你讲啊。其实我来讲，你伫社会拄着真侪代志的中间，圣经几啊千年前就甲你讲啊，迄无啥物。有真侪人毋知影圣经上帝教你啦。我定甲无信者咧谈道中间，我定咧甲伊讲啊，你讲的物件，我拢甲讲啊，你讲的物件，阮几啊千年前圣经就讲了，就甲你讲了。
迄是你唔知影啦。你所以无输的话，你爱读圣经，你一定爱读圣经上帝话，上帝话，互你有气力甲帮助，甚至上帝话，互你会去面对一个困难甲挑战。无输的我甲咱同工讲，但是你教会有咧认真，伫教会咧读圣经祈祷，你怎你感觉你拢无代志无？你开始咧离开上帝，无咧注意咧读圣经，无咧认真咧伫教会咧拢激马马虎的时候，你开始离开。无上帝话的时候，哇！你的问题啥拢来啊，拢来啊，一直来啊，一直哇！你家己唔知，无需要来提醒你，搁无啥欢喜的，无需要来提醒你无欢喜的。你足久拢无看到你的，足久拢无甲你你无欢喜的。哦，你家己想看看有这种现象，蛮袂记。几啊千年前上帝就甲你讲，哦，所以伫教会无论对一个团体。团结之间，咱绝对袂当彼此互相的看下迄个彼此互相的关系。若无就安怎，就诚做孤立孤单。世界重要，人无法度彼此无彼此会当生存。你必须要互相依赖来生存，爱互相彼此，就爱互相接纳。哦，所以咱下面咱就三甲做伙来想啦，互相接纳这个课题。当然，互相这个物件，这个课题伫彼此关怀中间有好甲歹有无？比如讲，彼此相知啊，彼此安怎论断啊，彼此相做对敌啊，彼此相分啊，这是歹的，有无？好的就是讲，彼此相照顾，彼此相帮助，彼此相下面，哦，所以彼此相听，有无？彼此相了解，这是好的，有无？当然，这个彼此的关系中间有好甲歹。所以咱无要今日无要分析这个物件，咱今日干那要针对互相接纳这个课题，咱三个做伙来想来思考吼。根据圣经有头先无说第7节，哦，迄个圣经后壁迄个所讲的第7节的中间，咱三个咱干那用互相接纳这个主题，咱三个来思考。哦，第一点，咱要接纳什么人？你教会内底牧师就你个牧师咧，咱要接纳什么人？从教你接纳人，咱应该无分迄种人。所以不论甚至大概有看到当时的教会情况，人拢介意接纳要上帝家己的党派有无？有无？上帝家己勇壮的，看迄勇壮的，较有的，较有能力的有无？但咱拢看到迄个微细软弱的，所以牧师也爱提醒咱有无？你茫看去，你就要帮助你。圣经甲你讲，有的人去帮助无的。有无？这会当得到圆满。我甲伊讲，咱的国家嘛共款的。你有钱好囝，我定咧甲我好囝人，我戆拄，你甲伊赚规大堆。善良人是迄个善啊，但是你拢无摕一寡本意的时阵，到尾啊啦，到尾你造成社会乱啊！你才有钱，住伫咧遮尔乱的社会，有啥物路用呢？你若会晓趁钱趁足济，分落一寡啊，所以你政府有无？其实较早三民主义是咧甲你讲啦，国父的三民主义真正是讲啊，均富的社会，对不对？咱大家有读过三民主义无？我们细汉就读啊三民主义，搁在背你敢知？甲爱考试，即摆三民主义咱也免考试啊，你嘛来无考试啊？你迄阵各位哦，安尼你这我咧三民主义这，咱拢迄种拢，即摆拢无考试啊。有咧课程，无这个课程啊！哇，三民主义是均富哇，均富就是讲你大家拢会当有，你才袂社会袂乱嘛，你才袂产生讲我无就要看你有就去甲你抢啊，有无？就甲你抬甲你抢啊，所以这社会造成混乱，所以咱袂记的，所以咱保罗先生伊就是这教会内底有一寡较弱小的这辈分，咱就会晓去。接纳，晓帮助，去甲体谅甲帮助你吼。所以保罗强调，咱接纳一寡无受欢迎、无受人接纳的，这就是咱爱去细腻去注意，咱做上帝囝儿会当去注意吼。这就是安接纳心软弱的。你看14章第1节，罗马书14章，心软弱的人，你唔着爱接纳我14章。咱是咧看15章对不对？但是咱即摆是，你下规圣经，
14章第1节就甲你讲啊，好啊。信心软我拍伫遮，信心软了人，恁就要接纳，毋通辩论做谣言的代志。哦，咱遮讲谣言是咧讲啥物？不论何有教会人爱连结，做伙信心软弱的、勇壮的爱诚做一体，互相帮衬嘛，互相辅助嘛，好无？我想咱伫咧军中诶，咱来做兵嘛，强款好无吼？有当时咱是看到迄个较迄个，拢讲啊来，我甲你斗相共，甲你斗安怎啊？啊无，你爬袂起，就去甲杀一个有无吼？甲你斗安怎？啊伊就会当，啊无你啊团体一个袂过，啊逐个拢袂过，你知影？啊所以你就爱去帮忙伊，规个才会当过通过。啊所以这是罗马书14章第1节。犹太人甲外邦人有一个共同的教，虽然个人的眼光、信仰的体验无一样，但是爱互相接纳。像咱伫遮咧讲，无说咧讲犹太人甲外邦人，像咱若用现代就是讲有信的甲无信的。哦，你莫受伤咧。哦，咱伫背景咱有讲到犹太人甲外邦人，外邦人是无信的，犹太人是讲有信上帝。哦，啊，咱伫咧现代眼光来看，就是有信甲无信，有啊。咱有人。有甲无信的嘛做朋友，对不对？就是讲个人的眼光、信仰的体验无，但是爱互相接纳。啊，教会爱食做一个包罗哦，包含这万民的一个教会。只要讲到咱万民的教会，哦，咱万民就是万民教会，所有人拢会当来咱的教会，咱拢会当甲包容。哦，虽然彼此无相像，基督只有一位。啊，这圣经讲的，基督只有一位哇，一信一主。哦，一时，哦，无啥物差别。啊，圣经所谓信心的软弱，就是咧指啊，对假米啊，注意看，对假米的信心。哦，所以你看迄个14章甲15章，其实14章伊是咧讲假米的物件。哦，对假米方面的信心，有人啊，700项物件拢会当食。啊，有人说啊，都有通食就会当食，会使食的你就甲食。啊，有人啊，干那食啦。菜啊，哦，食菜，哦，啊，这毋是讲啊，伊就较安怎食菜就较安怎食，无食菜人就较安怎，咱毋免去甲批评伊，哦，啊，伊安怎食，啊，该安怎做就爱食，所以圣经所讲的信心软弱是对假米方面的信心，哦，你注意看圣经内底咧讲是信心，出自信心，啊，这是一个 principle， 一个关键。共款，咱会当用伫咱的生活中，咱每一个人的信心牧师，你听牧师安怎讲？你注意听，有人毋敢食拜偶像的物件，啊毋敢食货，啊，这拢是因为个人的信心的问题。啊，你免互相去论断，哦，啊，亲像即种的问题，有人可能因为，哦，来，你讲你毋通去后壁这是另外一个课题，你讲，你头前遮咧讲拜偶像无食位即个问题。你要请你的圣经就好啦，你看牧师来讲14章来，14章17节，17节讲啊啦，来三个做伙读，因为啊，有无？上帝国无在伫啉食，敢若在伫公义、和平、甲圣贤中的喜乐。有无？所以讲你将来要去，毋是讲你有食会，啊你无食会，啊你就拢袂当入天国，袂使安尼讲。你条我所讲无食会，即个物件是伫咧旧约的圣经的背景。啊，伊耶稣来到就甲你讲，耶稣来到就一概献祭。我所甲你讲，以前你认罪悔改拢在啦，抬鸡抬鸭，啊就爱换衫穿换衫，三恢复呢。迄是伫咧圣经的旧约背景的时代啊。啊，圣经信互耶稣来到地，伊知影上帝知影人的心意，甲知影人的迄种个。我咧讲，若无照，咱若照守旧约，鸡拢杀了，啊拢精死拢杀了，但是精死是愈来愈济啊，也无减少啊，敢是？哦，你也看，伫圣经的背景，迄是旧约的圣经内底。啊，咱试过咧，甚至圣经甲你讲，凡事拢通啊，通食，只要安那。感谢你就会当领受，哦，啊！伫圣经内底有一个原则，就是咧甲你讲，你毋通去批评，
用忙去臆断去论断，有无？信心软弱，恁就啦接纳，但是毋通辩论所交易的代志，毋通辩论，毋免去辩论。哦，这个代志，哪有种个信仰就有一寡物件，你毋免去甲人讲安尼，按几啊紧要大条，因为迄个代志无影响到你要入天国无入天国的问题啦。所以圣经几啊千年甲你讲，啊，天国无在伫哪，人者，伊在伫什么？后者就甲你讲公义啊，伊在伫公义啊，和平啊，圣神中的喜乐。所以无师傅逐礼拜咧问咱讲，安尼啊啦，爱安啦，欢喜快乐啊，爱欢喜快乐啊，你今日无欢喜快乐，欠落来，欠你几百万，你无欢喜快乐，就表示你的心灵内底有问题，出啥物问题？真正，你若看到无师啊，无啥欢喜，你嘛知影，一定无师拄着啥物代志，啥物问题，对不对？爱甲迄个心灵就安那放开，互圣神踮伫咱中间，所以圣神。互咱伫咱的中间啊，带来喜乐安尼才对。圣神会工作，毋是带来你忧伤，带来你悲哀，毋是安尼。圣神是带来你啊，会带互你一个 good 好的啊啦，平安稳定、慈悲、仁敏、听头，有无吼？圣神古建的规矩、九种的规矩，有无吼？有无？逐种的规矩拢赞的哦，啊，所以毋通袂记。上帝国无在伫恁遮，几啊千年前就甲你讲，啊，你毋免去伫遐斟斟，毋免伫遐计较，甲人钱啊红滚滚大条，所以你毋免互相去论断。哦，因为亲像即种的问题，咱伫教会内底，哦，引起有人伊咧自卫奉献，啊，奉献较济，啊，自卫较济，啊，有逐种无相像的体验，啊，你爱互相接纳。有人奉献较济，有人奉献较少；有人自卫较济，有人自卫较少。啊，当然有种人尽量会当参加自卫上好。哦，啊，奉献你当然做上好，但是每只的背景无同。哦，你有逐种无相同体验，爱互相去接纳，毋通互相去论断去背。但是你一定要照上帝教义，有无？圣经上帝甲你讲，爱安怎行安怎做，奉献的道理安怎行安怎做。圣经内底有讲，啊，你就爱去看，啊，所以保罗特别提到了这信心软弱人，伊不但伊叫甚至安啦，伊担待伊的，有无？或者担待白话字是讲担待咯，白话字是讲担待哦，担当了，担待白话字内底是讲担待这个字眼，是讲担当了，还是讲阮担待伊的软弱。我是无查迄个白话字，担待吼，汉文的是讲担待，担待吼，汉文嘛是讲担待吼，啊担待这个字哦，意思是啥物？就是担负、扶持、体谅、帮助恁啊赢过软弱的，就是讲你代替伊啊，哦，你帮助伊去赢过这个软弱，哦，就是无个人，有个人去。帮忙这个无的人去帮助你赢过这个软弱，哦，啊，第二，你要接纳啥？戆的人，愚昧的人，汉文用愚昧的人，哦，啊，但是你个白话字是讲戆人。哥林多后书，你看哥林多后书11章16节，底下讲啊，我搁再讲，人毋通将我看做愚妄，就是安尼，也爱甲我当做愚妄的人来接纳，就是我是戆，对不对？我是戆，我虽然是戆，但是你嘛爱甲我接纳的意思啦。保罗先生你讲安尼，你甲我看做是戆，对不对？但是你嘛爱甲我接纳。保罗先生即句的意思是安尼，叫我会当安啦，小可安啦，家己小可安尼，哦，自我安尼安慰一下，家己其实即句的意思，略略自夸意思，叫我安慰一下。我虽然你看做我是做戆的，不过你无看轻我，你永远甲我接纳，安尼了解哦。即句话。哦，我有影你看即句话，有当时你看几部看无伊的意思，你知哦？有人读即句话读几部，毋知影即句话咧讲啥？即句话意思讲，你甲我当作我是戆人，对不对？袂要紧，总是你嘛爱甲我接纳嘛，莫看轻我。啊，你互我安尼，至少互我感觉家己嘛，会感觉自夸，
看靠一下我家己较袂讲安尼，我是安尼，互你看啊遮尔无安尼，看啊遮尔无去安尼，我著说个意思呀。哦，就小我家己小我咧，哦，叫我会当安尼小我，哦，家己安尼小我，哦啊，至少无你无看起我，至少无你无甲我屁受。OK， 安尼即句话含义啊，哦 OK， 接纳有戆的人，但有种戆人，伊毋是真正戆的，伊是为着真理，为着基督的缘故，看做戆的，好无？因为你伫教会咧做事工，哦，认真做上帝的工，然后啊你摆你刣着迄种，你妈佚佗着好啊你去教会啊，搁咧奉献，搁有牧师甲你卖卖，啊搁钱搁甲奉献着，啊奉献钱搁牧师甲你卖卖，啊才会晓讲，伊去遐讲要怎啊？毋是安尼，咱要得到智慧有无？圣经甲你讲啊，领受上帝话就是得到智慧，所以为着真理，为着基督的缘故，看做讲，就是你奉献较济，做工较济，做礼拜较济，参加聚会，哦啊伫遐受着亏欠，啊甲你讲啊你有够讲，是安尼，所以有人静静为着主咧做工，就圣经记载玛利亚有甘心乐意将伊的迄个拿但油奉献落主。哦，迄拿但油是足贵重的物件咧，伊奉献上界贵重，奉献落上帝。伊奉献伊无出名，无为着要求人的娱乐，暗中为着听主，哦，保罗讲啊啦，将我当作戆人来接纳。所以意思讲戆，意思讲，咱伫遐咧讲哦，戆毋是真正戆啦，是为着主来做，互你看做是戆。所以保罗这些意思讲，把我当作戆人来接纳嘛，袂要紧啦，哦。然后咱做上帝工，咱做安尼，人讲啊，努力啊，打拼啊，安尼，啊，拢无人学咯，拢无人，袂要紧，哦，袂要紧，哦，忘袂记的，你有名伫天里较要紧，地上你无啥物，拢袂要紧啦，哦，伫天里有上帝名伫你天，你行伫遐，你上帝你讲，哎呀，我好过真中的路啊，你是我所听的囝，你是我上帝甲你讲安尼。有咱做父母的人有做阿公阿嬷的人有看到咱的孙仔啊，哦，咱足疼有无？甲你疼惜有无吼？哎，迄种的观念有无吼 ？OK， 最后接纳啊啦，抽象的较侪，你的意思讲接纳，意思虽然真第19节啊，圣经底下讲啊，讲正抽象的甲罪人拢接近耶稣，要听伊讲论。即法利赛人甲经老师就伫遐咧议论讲啊，即个人。去接待罪人啊，佮甲伊食饭，意思讲你找耶稣的看房啊，你看无？耶稣伊甲迄罪，伊当时的抽象的吼，哦，拢共乌西啦，抽象的人拢无死正以后，当时的有哪样个背景？抽象的甲罪人，吼，甲罪人共款的意思，哦，啊，所以你话，伊就伫遐咧讲，啊，即个人伊接待罪人，佮甲伊食饭，就牧师就咧甲伊提醒甲伊讲。教会本来就是接纳罪人的所在，哦，任何犯罪人拢，你若肯悔改信靠主，你都有人得到接纳。忘袂记哦，你爱肯悔改信靠主，或者有人来接纳，好无？你来到教会，你真正是要来听道理，真正是要来敬拜上帝，你真正来要敬拜上帝，毋是来要乱的，啊，毋是来伫遮黑白乱来，你真正是来到地，真正是要。肯悔改信靠上帝，你真正才会当得到人来接纳，啊毋是？哦，这条咱真细理，因为咱每一个人拢是罪人，所以牧师常咧讲，有真侪人讲啊，我毋敢去教会，你拄着爱来教会，你拄着什么代志，拄着爱来教会，完全无来教会，你拄来教会接近上帝，敬拜上帝，哦，上帝啦替你做主嘛，你为什么袂晓讲上帝啊？啊，上帝拢知影，对不对？你若信这个上帝是永远我的上帝，佫是无所不知、无所不能的上帝，你为什么袂使甲伊讲上帝啊？我交代你啊，你替我解决。你会当甲上帝讲，伊是上帝是啦，无所不知、无所不能的上帝，敢毋是？你定咧讲的啊？啊，你定咧祈祷讲的啊？敢毋是？有当时我搞有当咱咧听道理，有当种个人真矛盾的。啊，你讲上帝是无所不能、无所不知的上帝。你讲我上帝啊，你是无所不知、无所不能的上帝。
啊，总是你拄到代志啊，哦，拢走我离国家，啊，拄到代志拢啊啦，哦，家己毋知要通好挖靠上帝，互上帝来为着你做主，哦，所以你有感觉真矛盾，所以得着主的怜悯甲赦免，咱每一个拢是罪人，咱即个得着主的怜悯甲赦免，所以既然来到教会，每一个人拢应该互相接纳，因为咱来就是要主。迄个主的怜悯甲赦免，哦，上帝，主耶稣接纳咱，所以既然要到阮每人拢互相接纳，无多一件是比安怎，较人较高级的啦，但是会慢袂记，无多一件比较较高，咱慢去看见遐初心的啦，就要紧，咱来用平等的心比出来接纳，哦，慢袂，咱用比出的平等的心比出来接纳，啊，这是即礼拜牧师。咱后礼拜，咱有有3个工作，继续咱大家来思考，嘛，咱伫上帝面前，是安啦，咱每一个人拢会当伫上帝面前，互上帝啊啦来接纳咱，请咱同齐来祈祷。